今天我打算从山西坐黄河渡船到对岸的陕西，这个地方是山西省吕梁市柳陵县的三焦镇，对岸是陕西省榆林市的绥德县，界首村还是界首镇我也不清楚。坐黄河渡船10块钱，他已经过来了，主要是方便黄河两岸的百姓出行。从这边坐船到三焦可以赶集，挺方便的。渡船，这个可以坐人，还可以开着车渡江。好像是陕西的陕绥德渡，上面写着。我打算坐下一趟，总共有2艘船，对面还有1艘。坐一次10块。三焦古镇位于柳陵县城西南30公里处的黄河东岸，因地处中阳、石楼以及陕西的清涧3县之间，故名三焦。这种轻卡也能上船。三焦镇位于2省4县的交界之处，那边是陕西的无补县，这边是柳陵县，然后对面是陕西的绥德县，那个远处的铁塔是清涧县，那个山是石楼县，山西的。到黄河岸边看一看。到了陕西，然后到公路边上坐绥德的大巴车，可以到绥德县城。黄河古渡还要往前走，那个山上有一座碉堡，太远了。这个3蹦子也要上船。这是方便两岸的居民出行。可以到山西这边来赶集啊，干个啥？有人又要说了，为什么不修桥？这桥能修得过来吗？黄河沿线这么多村庄，它是有桥的，只不过距离这边可能有20-30公里吧，不可能每个村庄、每个镇都修一座黄河大桥，那不是密密麻麻全是桥吗？我坐下一趟，这一会儿一趟，一会儿一趟，人挺多的。好了，就坐这一趟船。手扶拖拉机这是。马上开船，等一下。出发了，出发了。好了，现在去公路边上。船的马力挺大的，他给我说12点到1点有一趟去，应该就是界首到绥德的班车，因为我前2天在那个汽车看见了。这边写着界首码头，这是又回到陕西了。陕西的沿黄公路应该是。听这边的名字，界首码头、三焦镇，都是一些各个地方交界的地方。走了半天了，再往前走一走吧，时间还早着。一个村庄，
有超市，还有饭店。哎呀，我又到黄河边了，现在11点多，那个车说是12点多才到这个地方，1点发，到绥德需要2个半小时差不多，那还远着。到了陕西这边的黄河，不过去了，太热了，这会儿正是热的时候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从山西坐船到了陕西，咱们下个视频见吧。